喂完了，我给你们看看，我晚上我都给它喂多饱啊！我让你们看看它这小素囊吃多饱，它能吃。晚上的奶粉都是稍稍的稠一点点。好，来吧，你看看这个家伙它到底多能吃。你看它素囊撑的那么鼓。喂下一个。歇会儿再喂，喘喘气儿。